大家好，欢迎收听安播足球快讯。巴西甲组联赛周日早上再迎较量，到时金美澳将主迎明尼路。M 直播会有本场赛事的现场直播。明尼路近况糟糕，近七场各项赛事连战不胜，加上球队上次作客金美澳赢波还要追溯到2013年，明尼路此行凶多吉少。今季重返巴甲的金美澳并未有水土不服，反而他们在基斯泰道和比迪路等人的带领下一路高歌猛进，目前在小赛一轮的情况下仅仅落后排名次席的法林明高一分，屈居第三。虽然他们和领头羊之间的双位数积分差距预示着球队今季和冠军无缘分，但能夠排在巴甲前列，足以證明這支巴西豪門的實力強大。近況方面，上輪聯賽不敵保地花高是金美澳今季的第四場聯賽敗仗，不敵領頭羊實屬非戰之罪，其餘十輪交出八勝兩和的戰績。同時，金美澳主場戰鬥力不足，頭八輪聯賽主場交出五勝兩和一負，得失球比为17-9，何谓攻守兼备啊？有助主场的加持，相信他们今仗必定能够在主场重返正轨。阵容方面，后卫基洛美和前锋 J 罗伯等人因伤缺席。相反，前季冠军明尼路从上季开始呈现出现下滑的趋势，他们上季最终不过是以联赛第七的身份草草结束征程，而嚟到今季15轮过后更是只有21分的进账，排在积分榜10名开外。更为糟糕的是，其近况令人堪忧，最近七场各项赛事仅仅录得5-2之不胜战绩，最近两场甚至进攻方面还出现了问题，均未能实现破门。近四场客战同样未尝胜绩，昆场入球数还不足一球，考虑到他们最近九次客战金美澳未尝胜绩之余，还输了其中的六场，上次客胜金美澳还要追溯到2013年9月。有见及此，明尼路此行确实不宜睇好。阵容方面，后卫古香美亚兰拿上轮染红，禁仗作壁上观。至於後衛班奴富治斯和中場奧蘭加路則因傷免疫。多謝收聽，記得 like 和 share 我們的片啊。下載 M 直播 App， 隨時隨地有波睇。